用一节铁丝就可以拆角磨机切割片，不管这个片它拧的有多紧，也不管这个片它爆片了、爆死了、拆不下来的时候，也可以用这个方法，非常的简单，就可以轻松的把它给拆下来。你看，首先呢，我们需要呢就是把这个铁丝给它先掰直，然后呢再准备2个钻头，把这个铁丝给它绑在钻头上面。你看，大概呢就这样绑个5、6圈就行了。绑完以后呢，用它就可以快速的拆切割片了。绑完以后，你来看这个工具呢非常实用啊！你看，首先把它插入在这个压帽螺丝上面，然后呢卡住下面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再找一把螺丝刀就可以了，插在2个钻头中间，这样呢就可以起到一个杠杆的作用啊！你看，这样只要轻轻一用力，你看就可以把它给拆来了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啊，把它分享给你，感谢大家观看。用一个口罩绑住钢丝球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大的一个妙用，解决了很多家庭的烦恼，每个家庭呢都能用得到。你来看一下，非常实用，在生活当中。首先呢，先把这个口罩把上面这个绳子给它剪下来以后，然后穿在钢丝球中间的位置，然后呢用绳子呢这样给它先打2个结，给它绑牢固了以后，先放在这边备用。再需要一个饮料瓶，把这个瓶盖给它先拧下来，在上面开2个孔，打2个孔之后，然后呢接下来把这个塑料瓶上面这个瓶口的位置啊，大概2公分的位置，这一圈给它先剪下来，用剪刀剪下来之后，然后呢把钢丝球上面这个2个绳子呢从这个塑料瓶里边穿出来，接下来呢再把这个瓶盖放上去，也是从里往外穿过来之后，把瓶盖呢再拧到瓶子上面，然后呢这边也一样，先给它打2个结，也是一样啊，把它绑牢固了以后，然后呢把2个绳头放在一起，再一块打1个结，就这么简单就做好了。你来看，平时呢我们在家里啊在刷锅刷碗的时候，这样呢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再也不会脏到手了，非常实用，是不是？使用完以后呢，这儿有个绳子，还可以把它挂起来淋水，非常好用。我们来看一下电线这个插头呢从根部断掉了，有很多人呢就是直接把这个插头给扔掉了，其实呢不要把它们扔掉，如果扔掉的话就有点太可惜了。我们呢也可以啊把它给接起来，接好以后呢在使用的过程中也是非常的安全，也是非常的牢固。首先啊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按照常规的接线方法呢，直接接是接不了的，因为啊它从根部断掉了，没有办法剥这个皮，所以说没有办法接。我们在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，其实呢可以给它做个外科手术，然后呢就可以把它给接好。接线的方法呢非常简单，首先呢我们需要用一个刀片或者是一个锯条之类的，给它做一个外科手术。然后呢我们在接线之前呢，首先先看一下这个插头啊，这一节呢是一个保护，它是一个保护皮，保护这个电源线的。我们在给它操作之前呢，首先要看一下这边是一个扁的部分啊，我们用个刀片或者是锯条，在这个扁的这部分呢，这边一部分给它先切割一下，然后呢还有这一面也一样给它切割一下。切割这个保护套的时候是有一些重点的，一定要注意。我们先把它切开，切开之后呢，然后给大家来讲一下。切完这一面之后，然后呢还是一样就切另外一面，把它切到电线外皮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切完以后呢，把这个保护层呢给它这样分开掰开就可以了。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现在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内部的电源线了，是吧？然后呢把这个电源线给它拨开。在这儿这个重点呢就是说啊，这2个这个保护层不要把它给剪掉，我们下一步呢还需要用它。掰开之后，然后呢我们现在接着就把这个电源线给它拨出来，然后呢内部的2条线就拨好了。接下来呢先给它拨出线头，拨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呢给另外这条线也是按照同样方法，就是给它先拨出内部的电线插头，拨好以后呢，我们这样呢就可以往上面来接线了。首先我们看啊，因为这边线头已经露出了，我们先给它接一条线，接好这条线以后，然后呢给它缠上绝缘胶带，做个保护。然后呢接下来
再接另外一条，接好也是一样，给它呢先缠上胶带，做个绝缘，这个胶带一定要把它缠好。然后呢，用绝缘胶带还是一样啊，把这个外边这个保护皮给它再缠一下，一定要把它缠紧。缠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啊，因为这一节呢已经变得非常细了，所以说我们在缠这个胶带的时候，在这一块呢一定要多给它缠点胶带，让它保护一下这个电源线，这样呢在使用的过程中就会更加安全，也更加耐用了。这样接好以后呢，使用的过程中还是非常安全，也非常牢固的。大家如果还有更好用的方法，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。两条绳子对接，如果这样直接接起来的话，那么一个大疙瘩非常的不美观，也不牢固。我来给大家分享两个非常简单又实用的方法，接好以后啊非常牢固。你来看，首先呢先把绳子对折以后，黄绳子穿过红绳子以后，然后呢这样先打一个大环，接下来把这红绳子往右拉过来之后，然后呢给它先转一下，转一个八字形，然后接下来再把这个黄绳子从这个红圈里面这样给它穿过来。你来看，就这么简单，把它拉过来以后收紧绳子就可以了。这样呢越拉越紧，不管怎么扯它都不会开，非常的牢固。这个呢就是第一个接绳子方法。那么第二个方法呢比这个更简单，你来看一下。首先呢准备两条绳子，这是单股的接法啊，把这个右侧绳子压在左侧上面，然后呢围绕拇指转一圈，再围绕这个绳头转一圈，然后把绳头再从这个圈里面穿过来，这样呢就接好了。用这个方法接好以后呢也是一样啊，越拉越牢固，不管怎么拉它都不会开。没用的废旧电池不要扔，把它绑在内六角扳手上面。它还有一个特殊妙用，很多人呢还都不知道。这个方法呢特别实用，在生活当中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你来看，首先呢就是找一个没有用的电池，没有电了，废电池，把它绑在内六角扳手上面。你看啊，首先呢就是用两个扎带，也可以用铁丝啊、胶带都可以给它固定起来。这边绑一下，然后呢在下面再绑一下。绑的时候呢是扎带先不要把它绑得太紧，可以给它先绑松一点啊。这样绑完了以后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平时啊用它可以做什么呢？你看啊，我们在一些拧螺丝的时候，假如没有扳手，或者是扳手大小也不合适，那怎么办呢？就可以用这个方法来拧螺丝了。把这个电池呢可以前后调位置，调整好以后，然后呢把这个扎带给它绑紧，然后呢就可以拧螺丝了。不管是拆还是装都非常的方便又好用。废旧软水管不要扔，用剪刀把它剪开以后，这样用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，在生活当中啊非常有用。如果你把它扔掉的话，那就太可惜了。不管这水管它漏不漏水都可以用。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，你看一下这个方法它到底啊有多好用。首先呢用剪刀先把它剪下来一段，这一段呢不需要太长，大概呢5公分长就可以了。然后呢从中间给它分开，把它掰平以后，然后呢给它一分为二，分成两块。接下来把这4个角给它去掉，修整一下。用它可以做什么呢？你看啊，这个里面是有编织网的，有编织网它是非常的牢固又特别结实。平时像家里的柜门荷叶坏了，那么呢我们就可以用它来修复，用它修复好以后啊非常的牢固又耐用。你看只需要把它放在原来荷叶的位置，然后呢在上面拧上4个钉子就可以了。方法特别简单，修复好以后你来看，不管怎么折怎么用它也不会坏，非常牢固，而且它也不会生锈，非常实用。把一节钢丝窝一个钩子塞到电钻上面，邻居们看到以后啊都抢着用，解决了很多家庭的烦恼。给大家来分享一下，看一下它到底啊有多好用。首先呢我们把这个钢丝这一头呢用钳子给它窝一个钩子出来，这钩子呢不需要太大，太大而不行的。你看啊，只需要就窝一个这样的小钩子就行。窝成这样以后，然后呢在这端呢向上让它翘一点，对，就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在这个中间往下再折一下，折完以后就是这样的。然后呢把这个钢丝呢给它稍微捋直一些，钢丝的另外一头也需要给它窝一下，用钳子这样呢给它对折一下。你看啊，就这么简单就做好了。对折完以后，我们把这头给它塞到电钻上面固定起来。做好以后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使用的时候逆时针旋转，就这样使用。
家里的下水管道堵了，不管管道是直的还是弯的，我们只需要这样逆时针旋转，一边接肉一边往里面插进去就可以了。因为这钢丝它有柔性，不管管道是直的还是弯的，都可以把里边的脏东西给它取出来，用它来疏通管道，非常的好用。你来看一下怎么样呢？这个方法非常实用吧？钥匙断到锁芯里面了，用一个口罩就可以快速的把它取出来。不管这个钥匙它断的有多深，也不管是什么样的锁，都可以轻松的把它取出来。这个方法呢，简单又好用，大家学会以后啊，就不用再花钱去找师傅去开锁了。给大家分享一个方法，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口罩先把它给拆开，然后呢，用一把剪刀把这边呢给它先剪一下，就是需要这口罩里面的一个小东西。你看，把这个东西给它拆出来以后啊，我们就用它就可以快速的取断掉的钥匙。首先呢，先用打火机把这个外皮给它先烤一下，先把它剥掉外皮。你看这里边这个铁丝啊非常细，我们主要就用这个铁丝。然后呢，用把钳子把这个钳头给它折一下，折一个非常非常小的一个小钩子。折完以后就这个样子的。然后把后边给它再对折一下，让你们来看一下取钥匙有多好用。首先把它插入到钥匙中间的位置，插到底以后，然后只需要轻轻的往外拔这个铁丝，就可以轻松的把钥匙取出来了。怎么样呢？这个方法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又好用？不用的扎带剪掉的话太可惜了，教你2个好方法，轻松把这个扎带完美的把它取下来，还不影响下次再使用，可以2次再利用啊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好用。先看第一个方法啊，其实第一个方法呢需要用把钳子，但是第2个方法徒手就可以把它给拆下来。先看第一个方法，用钳子夹住它以后，然后呢这样轻轻一拉就开了。因为用钳子夹住这个头以后，就会把里边这个锁扣给它打开，这样呢就可以把扎带取下来了。再把这扎带扎起来，来看一下，你看扎好以后也是非常牢固的，不影响2次利用。再看一下第2种方法，徒手就可以把它给拆下来。首先呢，先把这扎带头往这边往左掰，然后呢勾住扎带以后，用指甲扣住里边的锁扣，这样轻轻一拉就开了。第2个方法是不是徒手更好用呢？你看把它扎好以后啊，也是没问题的，可以接着再用，非常好用。再来测试另外一个啊，你看掰住扎带以后，用指甲扣住里边的锁扣，只要这样扣住以后，轻轻的一拉就拉开了，简单又好用。我感觉第2个方法特别实用啊，扣住里边锁扣就可以了，非常不错是吧？把它分享给你。把2个塑料瓶对接在一起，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，在生活当中啊花钱都买不到。如果像这种塑料瓶你把它卖掉的话，2个瓶子啊你都卖不了1毛钱。那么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，首先呢用剪刀把这塑料瓶先把这个瓶口给它剪下来。你看如果有刀子的话也可以把它给拿下来，也可以割下来以后呢，然后需要用剪刀再给它修整一下，旁边的毛刺比较多，然后呢这个瓶口也太大，给它修整小一点，修整成这样子以后呢，然后呢接下来把另外一个瓶盖给它拧下来。你来看一下，把它们2个对在一起拼接好以后，然后用力一按就可以卡在一起了，而且卡的也特别牢固。你看一下，把这盖子打开，平时用它呢像手机卡一些内存卡，我们可以用它来存放，假如呢放在家里容易丢，没有地方储存，没有地方放，就可以用它来携带，也可以啊放在家里，也非常不错。而且呢像一些小螺丝啦、小戒指、项链啦，也可以放进去使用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好用是吧？把它分享给你。真没有想到，原来把一个铅笔刀拧在夹子上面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大的一个妙用。特别是在生活当中啊，它的用处非常多，而且也特别好用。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呢，需要准备一个这样的木夹子，然后呢，再需要一个铅笔刀。操作的时候呢，首先需要用螺丝刀把这个铅笔刀上面这个螺丝给它拆下来，然后呢，把这个螺丝先放在旁边备用。这个时候呢，你来看一下这个夹子上面有2个孔，在前面这个孔旁边的位置用个铁丝给它先钻一下，给它钻个小孔出来，然后呢把这个铅笔刀上面的刀片给它拆下来，把它放在这个孔的位置，对准孔以后，然后呢把这个螺丝放上去给它拧紧。把螺丝拧紧了以后，这个小工具就制作好了。用它可以做什么呢？你看平时我们在接电线剥线皮的时候，我们用这个剥线皮速度又快又好用。不管是这种粗线、细线、软线、硬线，只要夹住它以后旋转一圈，就可以把这外皮给它剥下来了，速度又快又好用。剥细线的时候可以把这个刀片调整一下，让这个孔变小一点，这样再来剥细线的时候也是一样啊，转一圈以后轻轻一拉就剥掉了。这个方法呢非常好用。在手机背面粘一个创可贴，还有2个特殊妙用，它居然这么厉害。首先呢，找一个普通的创可贴，然后给它反过来对折一下，
在这个中间这个黄的部分上面呢，给它先喷点酒精，然后呢把创可贴上面这2条纸给它撕下来，把这个创可贴给它粘在手机上，粘的时候呢让它粘在手机上半部分，把它粘完了以后，然后呢再需要一个透明胶带把它粘在外面。你看这样粘完以后啊就很牢固了。平时啊我们在刷手机看视频的时候，手机呢容易发热，而且呢电池也特别烫，这样时间久了就容易损坏手机，也影响电池的使用寿命。那么我们给它添上一个创可贴呢，因为这个里面有酒精，酒精呢可以起到一个散热的作用，这样呢以后不管是充电的时候或者是刷视频的时候，手机再也不会发烫了。这是它的第一个妙用。第二个妙用，假如我们在户外不小心手上或身上不小心创伤了，那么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创可贴再给它撕下来，也可以用上面的酒精来杀菌消毒，当然也可以啊把它粘在这个伤口处。怎么样呢？手机背面贴个创可贴，它的2个作用非常实用吧。空烟盒里面还有一个值钱的宝贝，如果把它扔掉的话那就太可惜了。我们用剪刀给它剪上几刀之后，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。很多人呢还不知道，你来看，首先呢我们把这个烟盒里边这个锡箔纸给它先转出来，这一张纸呢是一面是白色，一面是金黄色，它不是一张普通的纸。我们用剪刀给它先剪上一刀，然后呢接着再来一刀，剪出来一个长条的形状，然后呢再给它剪下来一小点儿，就这么一小块就可以了。然后呢再找一点电工胶带剪下来一点，把刚才的这个锡箔纸给它粘在胶带上面，让这个黄色的这面一定让它朝外，放在这边备用。接下来呢，你看像家里的 LED 灯坏了，那么呢用它就可以修灯，非常实用。把这个罩打开以后，像这些灯坏了以后呢，一般都是上面有小黑点儿，发现上面有小黑点的就说明这个灯珠坏了，用个东西把这个小灯珠给它抠下来，然后呢把这个胶带给它粘在坏的灯珠上面，这样粘好了以后拧在灯头上面来测试一下，你看用它来修灯非常的方便，是吧？怎么样呢？就这么简单，一个灯就修好了。所以以后遇到空烟盒就不要再扔掉了，用它来修灯非常的方便好用。用一个荷叶就可以绑水管，用这个方法绑好的水管，不管水压多大它都不会漏水，非常好用。它要比这种专用的这种包箍效果还要好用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首先呢就是准备一个这样的荷叶，然后上面再拧一条螺丝就可以了。在绑水管之前呢，首先把这个铁丝先给它对折一下，然后呢在这个水管接头的地方把铁丝给它先绕上2圈，绕完以后，然后呢把中间这2条铁丝给它分开，接下来把这荷叶给它放上，荷叶上面有个豁口，把它先卡在这个铁丝对折处，然后呢把这个铁丝头给它绑在螺杆上面。接下来只需要拧螺杆上面这个螺母就可以了，越拧这个螺母呢，就这个螺杆它就往上走，越往上走啊，它把这个铁丝它就往上拉的就越紧，越紧呢这个铁丝啊绑水管它就越牢固。你看就这样给它绑完以后，然后呢往上对折一下，接下来把这个螺丝给它拧松，把这荷叶给它取下来，然后呢用钳子把铁丝头给它去掉。用这个方法绑好的水管，水压多大它都不会漏水，非常的牢固。把一根绳子塞到塑料管里面，它居然还有2个特殊妙用，特别是在生活当中啊用处非常多，很多人呢还都不知道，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你看，首先呢准备一个这样的塑料管，不需要太长，2米长就可以了。然后呢再准备一条绳子给它对折一下。先来看一下它的第一个妙用，先从这边给它穿进去之后，然后呢从另外一头穿出来，它有个环儿，测试一下当拉绳子的时候，前面这个环儿可以收缩自如，就说明啊这个小工具就制作好了。看一下它的第一个妙用啊，在狭小空间不小心丢进去东西了，那么呢用它就可以把这个东西给它取出来。你看只需要给它套上去后，这样一拉绳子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取出来了，非常实用，是不是？这是它的第一个妙用啊。再来看一下它的第2个妙用，把这个绳子给它先拉出来，然后呢找一节铁丝给它对折一下，把这个铁丝呢还是一样从这个水管这头塞进去，然后呢从另外一头穿出来。然后呢像一些狭小空间丢的东西比较小，比如钥匙啦或者其他的东西，也可以啊很轻松的把它给取出来，非常实用吧。把2个绣花针插在饮料瓶上面，还有一个特殊妙用，没想到用着这么方便。首先呢就是准备2个绣花针，然后呢把这个饮料瓶把这个瓶盖先给它拧下来，主要呢就是用上面这个瓶盖，然后呢把这个绣花针啊用火机给它先烤一下，给它加热一下，加热完了以后呢，然后把它插在饮料瓶上面，插在这个饮料瓶下边这个底部这部分，把它给穿透，然后呢接下来再把另外一根针啊也给它加热一下，也把它插在这个瓶盖位置，让这2个针之间的距离呢不能太远了，
留下3毫米距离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准备一根细线，从下面这个针里面给它穿过来。先看瓶盖这个里面这一部分放一个这样的纽扣电池是正合适的放上，然后呢把这个线呢给它拧一下，让这2个针呢牢牢的给它拧在一起，这样呢就做好了一个非常实用的修灯工具。只需要把这2个针夹在灯珠上面，只要灯珠亮就说明它是好的，不亮就是坏的，用它修灯非常好用。不锈钢水管上面破了一个洞，用一个钉子就可以把它给修补好。修补好以后啊，不管水压多大它都不会漏水，而且呢它水压越大它越牢固越不漏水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。如果用电焊机焊的话，因为这个不锈钢管太薄了没有办法焊，所以说呢我们用个钉子就可以把它给补住。操作也非常简单。首先呢我们就把这个钉子啊先给它塞到这个孔里面，给它先扩一扩，给它旋转几下弄一弄，把这个孔啊给它弄成圆的。然后呢再来找一个钉子，主要呢就用钉子上面这个垫儿，把上面这个橡胶垫儿给它拆下来。拆了以后呢，然后把它放在这个孔上面，然后再需要一个拉铆钉，把拉铆钉呢给它塞到这个拉铆工具上面，然后把它再放到孔里面，这样呢给它拉紧。拉紧以后呢，用这个方法修补完以后啊，你来看，不管是铜管、铝管、铁管，补好以后啊都非常牢固。因为这个拉铆钉这个钉子啊，这个帽是在里边的，所以说压力越大它越往外越顶，越顶它就越牢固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。用一个烟头就可以修复门柜或者是橱柜铰链的螺丝。你看这个螺丝啊已经松了，不管用螺丝刀怎么拧它也拧不牢固。你看这个螺丝轻轻一拿就出来了。那么呢我们就可以啊用这个烟头给它修复一下就可以了。修复完以后啊非常的牢固。你看这个螺丝呢放进去的话直接就掉里边了，然后如果换个大点的螺丝也是没有办法拧的，那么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了。操作非常简单。首先呢先把这个烟头把这个外边这个皮啊纸给它先撕掉以后，然后呢接下来再需要用钻头把这个孔给它开的稍微大一点，这个孔太小没有办法使用，然后呢把这个烟头塞到这个孔里面，接下来再用一个刀片把多余的这部分给它切掉，然后在上面滴一点胶水，你就会神奇的发现胶水和烟头它就会出现一个化学反应。你仔细看上面已经起了很多的小泡，这个经过反应以后啊，然后它就会变得非常牢固。你看用手抠它也抠不掉，非常坚硬。然后呢用刀片把多余的这部分给它清理完后，再把螺丝拧上，你看一下效果非常的牢固。软线和硬线错误的接线方法容易蓄接发热，非常危险。在接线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，比如呢就是很多人在接线的时候都是这样，直接把这个软线呢放到硬线上面，就这样一圈一圈的紧密的给它缠上起来。缠上完以后啊感觉非常牢固，但是呢你就这样轻轻的一拉就开了，一点也不牢固，这样呢很容易蓄接发热，是非常危险的。那么正确的接线方法该如何接呢？你来看，首先还是把它先放到硬线上面，然后呢软线围绕硬线转一圈，然后再围绕这个软线上面转一圈，这样给它打个结，然后把剩下这个软线呢再一圈圈的紧密的给它缠绕起来，这是第一步。然后呢经过第二步给它接完以后啊，这个线是非常牢固的。你看把这个线给它缠满了以后，剩下这个线头呢一定要把它再缠回来。你看啊，从这边缠回来以后，剩下这个线头呢和这个软的主线给它再缠上2下。经过这样接好的线啊是非常的牢固的，不管怎么拉怎么扯它都不会开，也不会蓄接发热。很多人还不知道拆水龙头的时候没有专用工具，那么用一把剪刀就可以快速的把它给拆下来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，很多人呢都是家里没有专用的扳手，拆的时候啊是比较麻烦的，那么呢用个把剪刀就可以了。因为剪刀啊在每个家庭里面都能找到。在拆的时候呢，首先再需要找一条绳子，然后把这个绳子呢给它绑个圈，找绳子呢一定找个牢固一点的，先给它绑个圈之后，然后呢把这个圈给它套在这个把手上面，然后呢这个绳头从下边绕过去，从上面再绕过来，这样给它先转2圈，转完之后呢你来看把这个绳头呢这一头上面是有个环，把这环呢不能弄在这个水口这边，让它弄在这个水龙头根部这一块，然后呢你看这边有个环有个套是吧，接下来把这个剪刀可以把它插入到这个里面，然后呢这样逆时针拧就行了。这个就是可以借助一个杠杆的力量啊，你看很轻松的就可以把水龙头给它拆下来。这个方法呢操作起来简单又实用啊。2个啤酒瓶盖上面粘上一个弹簧，它居然还有这么大的一个妙用，邻居们看到以后啊都抢着用，也都说非常好用，很多人呢还都不知道，这是一个省钱的小妙招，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
首先这2个瓶盖呢，一个瓶盖上面需要打一个孔，另外一个瓶盖不需要打孔。然后呢，先把这个打孔的瓶盖上面打上一圈热熔胶，然后把这个炭黄给它粘上，让它先粘牢固了以后，然后接着把另外一个瓶盖的周围也打上胶，然后紧接着把另外一半再给它粘上，粘牢固了以后，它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平时用它可以做什么呢？你看啊，它的弹性非常好，而且也特别柔软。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可以用双面胶把它粘在墙上面。你看这里面因为有个孔，也可以在上面钻上一个螺丝，打上一个螺丝呢，会固定的更牢固。把它安装在门后面，这样在开门的时候这门再也不会碰墙了，不会把门碰坏，也不会把墙碰坏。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防撞门神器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把它分享给你。插头的根部线断了，用一个塑料瓶盖就可以完美的修复，连电工胶带都不需要缠。用这个方法修复好以后非常牢固。像这种插头，因为线从根部断了，没有办法缠胶带，就算缠上胶带呢，也不牢固，轻轻一拉就开了。那么呢，就可以用一个塑料瓶盖就可以了。首先呢，就用壁纸刀先把这瓶盖给它先修整一下，先一边先给它切2下，然后呢，给它先切一个豁口出来，把多余的这些部分呢，给它先切掉。修正完以后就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把插头上面这个接线这部分呢往两边拉，让它离得距离远一些，然后把它再放到瓶盖上面，塞到瓶盖上面以后，然后呢接下来打上热熔胶固定，这是第一步操作然后呢经过第2步操作以后它才会更加的牢固又耐用。把这个胶给它打完了以后，然后呢再找个饮料瓶盖给它扣在这个上面，然后在这个缝隙地方呢也给它打上胶。修复完以后就是这个样子的，来看一下效果。非常美观，而且不影响使用。用这个方法修复插头，简单又实用。在不锈钢管上面打孔的时候，放一个活口扳手，打孔速度又快又好用。很多人呢还都不知道这个方法呢，简单又实用。平时呢在上面打孔的时候，你看总是打滑，总是没法定位，怎么办呢？很多人都是在上面粘一个胶带，但是呢粘一个胶布也并不好用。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了。首先呢找一个活口扳手，然后呢把这个扳手上面这个口给它调到最大，你看就这样调完以后，然后呢把它夹在这个不锈钢管上面，把它夹牢固了以后，你看这个活口扳手上面是有个孔的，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钻头放到这个孔上面，这样呢你来看再来打孔的时候它就不会来回跑了。用这种方法定位呢是非常的好用，是吧？不管怎么用它都不会来回跑，而且速度也特别快，是不是？这方法呢非常简单，是吧？很轻松就把这孔打透了。所以说我们在打孔的时候用个活口扳手给它定位，这样呢打孔速度又快又好用。把这个方法分享给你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在狭小空间拧螺丝，这个螺丝总是掉，拧不上怎么办呢？特别是我们在拧一些不锈钢螺丝的时候，就算这个螺丝刀上面有磁性，那么也是吸不住这个螺丝的，怎么办呢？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好用的方法，特别是第2种更好用。你来看第1种，首先呢需要准备一个电工胶带，然后呢给它撕下来一截，把这个胶带反过来，然后呢把这个螺丝从这边中间给它穿过去，然后呢把它再粘到螺丝刀头上面，这样呢你来看螺丝就不会掉了。来测试一下效果，看一下怎么样。把它插进去以后，这样呢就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个螺丝给它拧上了。这个方法非常好用，是吧？然后呢再来看一下第2个方法。第2个方法呢更实用。首先呢找一节电线，先剥掉外皮，然后呢把这个外皮给它套在螺丝刀上面，然后再用壁纸刀从中间切一下，然后呢把这个螺丝再放上去，这样呢不管是大螺丝帽或者小螺丝帽都能把它卡住。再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效果，这样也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个螺丝给它拧上。而且用这个方法呢，不管拧多少螺丝都可以循环使用。你们说这2个方法哪个更好用呢？纸箱太小了，放不下物品。我们发快递的时候，或者是在家收纳东西的时候，这个箱子太小，根本放不下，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们可以用一把剪刀，只需要把这个箱子给它剪上几刀，立马就可以让这个箱子变大。这个方法呢操作起来简单又好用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首先呢你来看，用剪刀先找到这个位置，从中间用剪刀给它先剪一刀，剪开了以后，然后呢在它对面这个位置也是从中间用剪刀给它剪开，剪开了之后，然后呢把这个箱子反过来，把上面这个胶带用刀子先给它划开，然后呢还是一样找到这个位置也是从中间用剪刀给它剪开，然后呢再转过来，中间位置再剪一下。这样剪完了以后，然后呢从中间的位置两边一拉，你看一拉这个箱子，这样呢
把这边再给它收起来，这样呢就可以变成一个长箱子了。你看，然后用胶带把这口给它封起来，把这个箱子呢反过来以后，再来测试一下。你看，原本放不下的物品，现在很轻松就可以放进去了。错误的绑铁丝方法就是用钳子直接来拧，如果拧少了不牢固，拧多了就从这根部拧断了，这样呢一点不牢固，轻轻一拉就开了。那么正确的绑铁丝方法呢，就是我们连钳子都不用，用这个方法绑好的铁丝非常的牢固。你来看，首先呢，我们找一节长点的铁丝，然后从中间给它先做一个对折，然后把它套在这个被绑的物体上面。如果手里面有扳手，我们可以用扳手；没有扳手，也可以用其他的工具。你看，扳手套上去以后，这边呢也套在扳手上面，然后就这样逆时针给它转就行了。用这个方法绑铁丝，不管你转多少圈，这个铁丝都不会断，因为它的受力点不是在这个根部，它是在这一节地方。你看，这样转几圈以后，它就会非常的牢固。如果没有扳手呢，也可以用螺丝刀，也是一样的，只要能插进去就行。不管拧几圈，它都不会断，而且越拧它越牢固。这个方法呢，简单又实用啊！绑好以后，你看一下，特别的牢固。把这个方法呢分享给你。家里有这种闲着的充电器，不要当废品给卖掉，也不要扔掉。其实我们用剪刀把它剪开以后这样用，它还有2个特殊功能，在生活当中用处非常多。你看这个是5伏的，另外一个是12伏的，不管是哪种呢都可以用。你看这2个插头，一大一小，也不分大头大小都可以用啊。今天呢就拿这个小头的给大家来分享一下，这是一个5伏的，我们用剪刀把这个插头给它剪掉，然后呢剥掉外皮。这个里面呢它是有2条线，一条红色一条黑色，红色是正极，黑色负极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插头给它插在电源上面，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做好了。用它可以修一些家里坏掉的 LED 灯，像这些灯用段时间就坏掉了，大部分都是灯珠坏了。我们用它来检测灯珠，你看只要放上去以后灯珠亮，就说明它是好的。检测这个的时候你看下面这个亮，上面这个它却不亮。像这种不亮的就说明这个灯珠坏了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灯珠给它换了以后就可以修好。它的第2个妙用呢，就是家里的灯如果坏了修不了了报废了，那么我们用个剪刀把上面剪下来一个小灯珠，然后呢把这个电源插头上面这个线从根部也给它剪掉，然后呢把它再焊在插头上面，这样呢就变成了一个非常亮的小夜灯，1年也用不了2度电，非常的实用。